果然还是义乌最懂我们女孩子。之前这个内衣洗衣机100好几的时候，真的我舍不得买。现在你点开这个链接看一下，到手一个这样单桶双桶的才多少钱？洗澡的时候你就顺手给它丢进去，澡都还没洗完它就已经洗干净了。怪不得人家专家都说机洗会比人洗的要干净很多，不知道的真以为我拉在里面了。它这个就是那种高转速的波轮设计啊，就算是你再脏的东西丢进去，它洗出来就跟新的一样。特别是那几天我们女孩子弄脏了之后又不能碰凉水，你就把它扔进去就可以了。它整个机身都是可以水洗的，质量真的跟我朋友买的100好几的差不多。跟我一样觉得那100好几的真的不舍得买的，就这个链接赶紧去给安排上一个。过段时间太多人发现了，真的是没库存了。还好那会儿100大几我忍住没买，现在义乌打下来了。现在是一个内裤桶，一个袜子桶，你们看才啥价？洗澡的时候顺手丢进去，那个澡还没洗完，它先洗干净了。怪不得专家说机洗就是比手洗干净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我拉了。它这种高转速的波轮设计啊，你再脏洗出来都跟新的一样。特别是我们女生那几天是真的不能碰凉水嘛，你就丢进去就好啦，一次洗个5、6条不带卡壳的，而且它整个机身都是防水的，质量贼好。这个洗内衣茬的，这个就洗那个臭袜子，直接给咱准备了2个桶，也不用担心交叉感染。现在天这么热了，天天都要洗那个内裤袜子，直接解放双手。之前嫌贵没买的，趁这波义乌打下来赶紧冲。过段时间需求量大了，它发货就没有这么快了。真不是我懒，洗澡脱前的内衣裤顺手丢进内衣洗衣机里，澡还没洗完呢，它就洗好了，谁还费劲搓了？别看它小，还是波轮仿手洗的，能模仿咱人手来回正反去搓。专家都说了，机洗就是比手洗干净，但是内衣袜子混着放大洗衣机又不卫生。它这个有双股的选项，一个洗内衣，一个洗袜子，这不就刚刚好？不用了，收起来才锃点儿，放哪儿都不沾地儿，妥妥懒人福音啊！懒蛋们看我洗澡脱下来的茬子直接扔里，我澡还没洗完它就给我洗好了。这迷你洗衣杯绝对是给我这种懒蛋设计的，而且还有双桶的选项呢，一个洗内裤，一个洗袜子，就不怕交叉感染了。你别看它体积小，但是动力老足了，就连我老公这发黄的白袜子都能洗得这么干净。况且人家专家都说了，咱手洗就是没有人家机洗洗的干净。反正618买也便宜，懒得洗内裤的赶紧试试。澡还没洗完呢，这个裤衩子已经焕然一新了。每次洗澡的时候，我就把这个裤衩子丢在这个洗衣机里。它这个是波轮仿手洗的，专家可是都说了，手洗可不如机洗干净。但是我们平时放大洗衣机里面和其他衣物在一起洗，就真的很不卫生。用这个就刚刚的好，就这么一键启动，直接就能解放咱们的双手了。而且它这个洗衣缸还是可以拆卸的，就可以分缸洗，洗袜子呀、洗内衣呀都是可以的。关键是它就那么小小一个，你随便放哪里它都不占地方。在咱们女孩子家里一定要备个这样的洗衣机。哈哈，我可不是懒，澡还没洗完呢，它都洗好了。就是这个迷你双桶洗衣机，它是分桶设计的，一个桶专门洗内衣裤，一个桶洗袜子，完美解决交叉污染问题。这样每天换下来的内衣裤、袜子再也不用手搓了，放进杯子一键启动，波轮设计的高动力转速，只需要几分钟就洗得干干净，比手洗还省时省力。关键体积小巧不占地方，智能携带也方便。不想手洗内裤袜子的，可以买一个这种迷你洗衣机，换下来的内裤袜子扔进去，澡还没洗完，它就把内裤袜子洗干净了。专家都说了，机洗要比手洗更干净，它还是这种高转速的波轮设计，不管多脏的内裤袜子都能洗得干干净净。出差旅行的时候，你就把它折叠起来，小小一个，带着也方便。不会还有哪个大冤种花大几百买那个内衣洗衣机吧？你看我下面这个链接，到时候1机2桶才多少钱？我现在啊，每次洗澡的时候，我都会把它先扔到洗衣机里边，澡还没洗完，它都洗干净了。哎呀，你看水都这么脏了，而它却这么干净，还不发黄了。怪不得就连专家都说机洗比手洗更干净。我以后真的要解放双手了。它采用的是左右旋转仿人手的设计，底下的马力真的特别大，完全不用担心它洗不干净。而且你看它这个质量真的特别好，就你说是大几百买的我都相信，操作也特别简单，直接一键开启。关键它小小一个，放在哪里都不占用地方，出差旅游携带也特别方便。推荐去买那个双桶的，一桶洗袜子，一桶洗内裤，妥妥的懒人福音。真不是我懒，洗澡脱下来茬子直接扔进内衣洗衣机里，我澡还没洗完呢，它就洗好了，谁还费劲搓啊？这肯定是为我这种懒人设计的。别看它小，动力十足，还是波轮仿手洗的，能模仿咱人手来回正反去搓。机洗就是比手洗干净，但是内衣袜子混着放，大洗衣机容易交叉感染。它这个有双桶的选项，一个洗内衣，一个洗袜子，这不就刚刚好？不用了，收起来才这么点，放哪都不占地，妥妥懒人福音呢。